真的是庙小妖风大，一个河南商城县王岗镇的副镇长开套牌车被抓了现行，不反省认错还动手打人，就这样的素质都忍不住让人怀疑是怎么被提拔上来的。被套牌的车主表示自己并不知道车辆被套牌了，但物业几次三番提醒他别乱停车，一头雾水的他去物业调监控了，才发现自己被套牌了。兔子还不吃窝边草呢，这副镇长是逮着邻居就开始薅关键人家的车是黑的，他一个白车说套就套，这是打算颠倒黑白呢？11月29日被套牌车主发现套牌之后，打了交警的电话，谁知套牌车主也就是副镇长来了之后直接就想销毁罪证，被阻拦之后不光破口大骂，还打了对方2拳，套了别人的牌还这么嚣张，真的不多见啊！关键他套牌只是因为没有车位，就挂上了别人的车牌，也不知道是为了方便出入地库，还是为了省几个停车费。但不管啥原因，都很难评。大乔你也是个副镇长这么做多少有点跌份儿吧？被拆穿了还直接恼羞成怒了，这又贪便宜又蛮横，真的是一个副镇长该有的素质吗？现在套牌被交警查实，打人被移送了公安，这丑事儿还惊动了纪委监委，只怕这副镇长的位子是难保了。真的是偷鸡不成18米。要我说像这种心思不正行为不端的人，确实该踢出干部队伍了。为了一己私利知法犯法，平时在工作中也是这样算计吗？在乡里也是这样横行霸道吗？一个副镇长一言一行一举一动代表的都是当地政府的形象，所以这套牌看似是他套了别人的牌，其实也是让自己被套住了。套牌容易摘下，可套住自己的污点怕是没那么容易去掉的。